继续来看中央政府明年度的总预算案，第一立法院已经卡真久了，昨朝野协商总算是有共识，摆入去议程，嘛邀请到行政院长杜英泰11月初到立法院来报告。但是民进党的立委吴思瑶主张讲顺达结束，交付委员会审查，国民党必须要同意，袂使你阁提出着复议。国民党的立委王宏维炮轰讲。得寸进尺，两头침骨。通通不要走，还好。像那签党团协商的结果，嘴那口水。民进党团伫议场头前少几暝也无录音，因为虽然韩国瑜出手协调，总算有淡薄仔进度。行政院长杜英泰将会伫11月初1甲11月初5，率领相关部会首长到立法院报告总预算，甲增添建设的特别预算。严国基当讲议会表决。台湾民众党党团仅限列之提议。民进党团提议，敢若限列无伫议会讨论，和国民党团联手无异议通过。是讲民进党包括郭建明、王世坚、甲林岱华，拢总无来投票，看会出来哪边优势。媒体人王永明也分析讲，总预算进入审查，敢若是监督的起点尔。毕竟杜英泰报告了后，是不是要直接交付审查？在野阵营有愿不同意。必须很遗憾的是啊，因为在会中，我们看到民进党团呢一度很坚持，说一定要在这个报告结束之后就必须复委审查，而且不得复议啊。这个是非常非常霸道的一个做法。先让行政团队来做报告，但后续的交付委员会的审查，蓝白还是暂时没有同意，也可能是预留了伏笔，他们极有可能未来继续的在复委审查的关键阶段来进行阻挡。行政院强调赞成总预算案协商的停速推进，期待充分说明了后，会当得到立委的支持，进入实质的审查。那原住民的减罚补偿，主计长提出用原住民综合基金掠长补底，严格在野党认为无合法，爱个拍拼走找共识。如果最后决定的是用基金来补的话，那不是挖东墙补西墙吗？总预算到底敢会当伫会期结束进行实质审查，外界拢等的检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林依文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